中筋面粉三杯，先在粉里加二分之一小匙的小苏打，二分之一小匙的盐。好，再准备一杯的水。整个感觉面团偏硬，稍微揉光滑，因为硬面不太容易揉光滑，给它放在碗里盖上盖，至少三个小时，最好能够五个小时或者过夜。我放了四个小时了，给它分成几块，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然后擀开。这时候的面是非常有筋性的，先放一边。稍微松弛一下，然后再一张张的把它擀薄，擀成你想要的厚薄，就是我们要的这个厚薄。我们先这样，先给它对折一下，然后用这个变化